国会风云带您关心立法院的最新消息。那么今天的焦点，我们还要带您锁定在的是议员黄子佼呢。他之前涉及了 Me Too 事件，那么被指控是涉嫌强制猥亵。那么结果后来又被检方发现他又购买未成年的不雅片，引发一片哗然。那么就在前一天，艺人蒋永杰、小 S 等人呢是发起了联署，希望立委可以修法来加重刑罚，避免台湾再有这样子的事情发生。那么很多的立委也响应来提案修法，包括开了第一枪的民进党立委王世坚。那么现在连国民党立委陈金辉也说要来提案修法。卫福部今天有了最新回应，卫福部的部长薛瑞元强调这一切都乐观其成，那么也很看乐见这样子的修法能够完成。只不过现在外界呢就在说了，那么很多的性侵害又或者是性骚扰都可能是有黑数，那么如果想要来求助的话，是不是可以上到卫福部的保护司网站？结果今天立委就踢爆了这个网站，里面竟然内容是空白的。一起带你来听听看这段质询，结果都是空白的。所以你们网站会放到第一个，你会让性骚扰的受害者很快的找到卫福部有提供你这些资源，可是你里面的内容却是空白的。这我们查一下了，是是是，看看到底这个问题是什么。对，因为现在网络上在搜寻这些资讯的人其实还蛮多的。这可能是技术问题了，连结就跑掉了。这不知道今天如果因为现在需要被接住的人非常多，不知道今天下班之前可以听到呢。这卫福部长薛瑞元强调这是技术性的问题，那么希望能够尽快来排除。只不过呢，这个立委陈金辉就说了，因为现在这样子的案件呢是闹得沸沸扬扬，很多人呢可能希望来求助，那么卫福部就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，也因此希望这样的网站能够赶快建制好，那么不要再让民众求助无门了。那么至于国会的另外一个焦点，要带你看到的是政治焦点。那么现在今天这个准总统赖清德宣布了5/20新一波的内阁人士，很多人就认为呢，这波内阁人士也跟2026息息相关，因为毕竟执政党要表现得好，才能反映在选情上面。只不过2026呢，接下来新北市要由谁出马？那么今天刚好呢，就国民党立委洪孟楷他也是很热门的新北市长人选，就在这个受访的时候，强蹦了也要挑战新北市长大位，呼声很高的民众党立委，也就是黄国昌，两个人的交集是什么呢？一起来看看。现在侯友宜市长绝对也会延续他好的施政，继续的让我们蓝营在新北市继续执政下去，我想这点毋庸置疑。那你觉得黄国昌委员是好人选？刚好下一位哦。再强调一遍，我想黄国昌委员一定也认同我的话，为新北好，人人有责，让新北强，我们举双手欢迎大家都一起来跟我们打造新北，建设新北，让新北越来越好，好吗？好，感谢大家。可以看到呢，两个人呢是交集在这个受访区，结果后来呢，这个国民党立委洪孟楷是主动伸手去跟黄国昌来握手，很多人看到这个画面都会心一笑，因为难道是2026要提前开打，两个对手先见面了吗？以上是国会风云的最新消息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